Hello， 大家，我来分享我爱的眼珠珠喽。因为为了适应各种朋友的需求啊，分成了很显色的换人种 part 和较为显色的日常混血 part。先来分享我很显色的宝贝们。我真的很爱那种显色度高的。首先就是我眼睛这副，每次戴，每次都有朋友问的这种没有锁边但很阔瞳的，模拟了瞳纹的纹路就会很真实，真的很显色，瞬间就换人种了。我前段时间一直在戴，因为我觉得什么发色配起来都很好看。然后是我最近的新晋爱妃，这个颜色就很小猫眼啊，中间黄外圈绿，然后一个深绿的锁边，我觉得很颜爸的眼睛颜色一模一样，他不高兴。这个发色配上这个美瞳，更像颜爸拟人了。绿的真的很好看，然后是这个我很满意的一个棕色，这种深棕锁边内圈浅棕，感觉还挺弱化眼神的，看起来会比较温柔，不会像之前那些看起来比较凶。现在眼睛里面有一种清澈的愚蠢。针对这个眼珠珠，针对我自己，和浅色系还有棕色系的发色都很配，很适合那种亚裔妆啊、混血妆。其实我上一期分享过，但是还是很多朋友在问，我就再提一嘴，一个细锁边内圈浅灰的颜色，稍微搭一点妆容和发型真的很好看。这个蓝色系的中间蓝色就没有那么的显色，但它和粗锁边搭配在一起，眼睛看起来就有一种水光感，光下这么看会显色一点，远一点或者自然光下就是这种很日常的混血感。同款的这是一个绿色系，我是种草了一蓝一绿的一同搭配，所以都入了。觉得蓝色那款比绿色这款还要更显色一点，这个绿色就偏松石绿的那种，灰调比较重，但是融瞳效果很不错。这个有一点像那种紫葡萄的感觉，我一开始以为它是那种很显色紫，但其实上眼它比较偏黑紫色，有一点高光的设计。这副我主要是会在戴长假发的时候戴，觉得眼睛看起来会水汪汪的，温柔一点，比较日常。而就是这些，你们有什么其他心头爱也可以给我分享一下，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